Hello，观众朋友们，我们今天要来玩一个游戏，叫做 Roblox。嗯，我在留言区里面发现有人说什么 Roblox 基础后台，然后不知道那什么游戏，但是我发现不是这个吗？这个游戏它应该是要让我玩这个啊，但是它指这个，它应该是推荐的。推荐我要玩这个，我这已经玩到很久了哈。嗯，好玩。好，我们先进去。开启。你小声一点，我要拍影片。在我家 POS 在偷鳕鱼香丝，没有了，他只是想摸摸鳕鱼香丝，然后结果被哇妹妹给拿走了。啊，等一下，薛半姐，我有这个脉冲步枪，我已经重生一次过。你看这个还没，我觉得是新地图。我觉得我先开飞机还是开坦克吧，因为我有玩蛮久了，所以我就买到了45万嘛，40万5千吧，40万5千块钱的这个。我觉得用经验，用经验那个去达到那个下一等的话，可以拿到钱。你知道这是什么吗？这叫做外挂。我想被外挂打死啦！不要说我想被外挂打死，因为你被打死的时候可以看到他的名字，所以我就被外挂打死，我就可以去解决他了。粉色的那个不知道是那个还是我哟，头上有一个大佬直升机，是头上吗？是前面的。DYN 的这个检举，如果遇到外挂的话，就你就按检举，然后写使用者，然后哪位使用者呢？你就选那个开挂的，就像我是 DY 的这个，它可以有一些检举的选项，可以选脏话那什么，就是乱骂脏话。
然后这个使用名不当，然后这个大龄诈骗约会，谁会在游戏里面约会呀、作弊外挂私人问题，在里外连接，所以我们就选作弊外挂。然后这边你可以写简介，这地方可以去用搞你的代币，就是去领你的代币。我现在有10.07万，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他检举的时候，对他就是他开外挂，然后竟然没开外挂还可以比开外挂赢，我这也是很懵的。我看一下他，没有啊。反正我也是不知道要怎么那个让外挂退出啊。我很想让他退出，我很想清除他。啊，这个就是你要去对方的国旗那边，然后你也要保护好你的国旗。我建议是用快速一点的，或是如果你想保家的话，你用坦克，因为大部分人都会用载具，然后坦克，好吧，我觉得不建议用坦克，因为像这个就可以用坦克。哇塞！竟然还有人，我竟然用那个坦克打中了，打中飞机，噔噔噔噔，我打不到，太远，我哥是防空开。如果有行动防空炮的话，我早就开了。虽然我这个也像防空炮，但是不能抬飞上面。没有狙击枪啊！狙击枪如果别人跳伞的话，你可以去打。如果你要用坦克打飞机的话，记得在前面一点。如果他直直往你飞的话，你就直接瞄准他就好了。如果他从左往右或是右往左的话，你就要射前面一点。就这样拍，你再配合一点啊！你就要像我一样那个往右一点，在它的前线，就是飞机那边直直往前飞的那个前进路线，往前线打，受不了。我要用坦克，你知道为什么不能用坦克偷家？因为你这坦克超慢，然后敌方一定会抽到那个激光的坦克，那激光坦克真的超猛。你看这个。
偷家！爆炸片，这加氪金，哎，不用氪金，但是也可以氪金。这是一按的来讲，榴弹发射器，500代币。榴弹发射器我觉得不好，但是那个 RPG 打彩色很好。如果你想打飞机的话，来推荐这个巴雷特，超好用。但是你知道为什么我没买就推荐吗？因为我开飞机几乎都是被巴雷特打下来。你知道这个是哪来的？这个不是氪金哦，这个氪金也买不到。搭不了飞机，新手哦。新手哦，不要说我欺负新手哈，他自己不懂。新手才知道，你拿着旗子根本上不了飞机。啊，这个可以倒退啊！哦，可以。哎，接我一下！你这是把飞机当车开哦！啊！你按 B 的话可以那个这样子。好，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哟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